Hello，大家好，我是嘟嘟。今天的话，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开源模型。这个是腾讯混元团队联合浙江大学和南京航空航天大学一起推出了一个解决文本、视频到音频的一个技术框架啊，它叫混元 Video Foley 啊 ，Foley 这个词。那它这个跟之前我们测试过的一些技术比的话，它这块的效果明显得到一个极致的提升啊！是我们以前类似做那种非常火的那种吃那种玻璃球的那种是吧？之前有段时间专门做这种 ASMR 的视频的。那我们之前生成视频音效的话，开源这块是没办法做的，以前是用 VU3 来实现的。那今天的话，我用这个开源技术，我给它去实现了，效果非常棒，就是不比 VU 那个闭源那个收费版本差。那所以说，今天这个技术是值得大家去体验尝试的。那这边的话是它一些测评的一些分数啊，好像都很不错。最底部的就是混元这一块的。然后这边的话是它官方的一些案例，我们先来听一下。是吧？看上去感觉是非常不错的。它是通过本身是一个视频，然后结合我们的提示词，它可以生成这种的音效。这个就是弥补了我们开源视频生态的一个不足之处了。OK， 那这个的话，插件目前是已经有的呀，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用的是 If AI 的这一个的插件，用起来还挺不错。之前有一些小问题，它现在增加的那个内存示范的是吧？内存示范的已经不错了。那这边的模型我也给大家提供的插件模型的话，到时候你们都放在这个 Models Foley 的这个目录下就行了。给你们看一下网盘的模型啊，就这个。就把这个的整个文件放在 Models 下面就行啊，这边都已经给大家去弄好了啊，工作流也有。那我今天这个工作流的话，它是有发布到这个 Learning Hub 上的，大家在 Learning Hub 上搜嘟嘟2个字，你工作流这边你就可以看到我发布了这一个这里面的效果是非常棒的。OK， 那我给大家来看几个案例吧工作流给大家拆解一下。OK， 这边是最基础的搭建工作流，你搭建好之后最核心的话，那应该是这样子，看到一个 Foley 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节点，核心的就是这个节点。然后你要处理的话，就是你的一个初始的视频你要接进来用图片的形式接到这里来video 应该也行。然后这个是用来写提示词的，因为它这个节点就是视频就是跟提示词一起作用。然后其他的话还有一个就是帧率这边你调一下，然后的话这边内存是否释放这块那个自己看勾选。那其他的话就没什么了，其他就按工作流这边处理了。那我这个在这个基础上，我这边多了一个智能反推的我这边其实就是提取了这个视频的这个手帧，然后再去结合我的提示词我说请分析这张图是吧？然后推理出最适合这个图片的背景声音背景嘛，然后我这样子结合起来推出来了，就是默认情况下选2这个就是会智能给你去反推生成最适合的这个声音背景。你选1的话，你就是自己这边去写的我选2的情况下，这边只要简单的一个基础的描述它就可以去结合图片去反推了。那这个的话，这些是我跑出来的一些案例，给大家看一下。我跑了1、2、3、4、5、6、7个吧。那刚才说了，做这个的，这个之前是非常火的不管是吃那种玻璃球是吧，还有这种敲键盘的声音，这个赛道是非常火的。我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声音效果，怎么样？是不是非常棒？就是完全不输于那个 VU3 的效果。所以说我当时就是有这个需求的，只是当时的时候没有找到适合的开源这个音效生成总觉得质量差了一些。那现在的话，这一个就基本完全达到我们可以商用的级别的，就是我们可以直接生成图片、图转视频，再结合这个音效 ，OK， 全部搞定是吧？那这种的话，成本一定是比使用 VU3 是低的。
啊，剩下的一些案例我们也看一下啊。这是火燃烧的案例，然后这个的话，拳头砸下来的案例，这边这个看一下，就是它会结合，比如我这个是描述两只猫在屋顶上晒太阳啊，它就会结合这边自动的图像啊，就给我反推出来一个效果。效果确实很棒，是吧？就是跟以前的比，确实提升了一大截。这个有赛车的声音。OK， 那这个就是今天分享的这一个的一个开源的视频生成音效的一个开源技术。那目前的话，整个视频生态的话，应该是挺丰富的了，就是在各个方面都已经达到一个可以去商用的这个级别的，我觉得啊，所以大家可以去配合的去使用。OK， 那今天就分享到这边，感谢大家收看，记得给我点个赞哦。